华贵妃生了个鬼胎，九皇子一出生，半张脸覆满红斑。鬼胎呀！怎么了？抱过来给本宫看看。快拿走！这根本就不是本宫的孩子！快把这孩子给本宫扔到乱葬岗！哪来的哭声？快来人，接触这铺天的富贵啊！这可是未来的千古一帝，这红斑是中毒所致，吃几副草药就好了。长大后帅的惨绝人。快，躺着吧。怎么会这样？他们看见我们，我去。苏令威，你听好了，出门左转那棵枯死的老槐树底下，火下拉30。当年废后，谢氏在那里埋了一匣子金叶子和散碎银两，本来是留着打点侍卫的，结果他没用上就上吊了。有了钱，还怕买不到一口羊奶吗？本宫负责送饭的曹太监最贪财。金叶子，还有银锭子，竟然真的有！金叶子，还有银锭子，竟然真的有！曹公公，买碗热羊奶，再弄2件干净柔软的旧棉衣，剩下的全当公公的茶水钱。嘿嘿，苏主子稍后，奴才这就去办。总算是好一些了。横竖我已是烂命一条，从今往后，我便与这孩子相依为命。这孩子脸上的红斑怎么比昨天还深了点呢？这毒是猩红散，华贵妃为了顾宠，孕期吃多了偏方驻颜丹，毒素全排到胎儿脸上了。华贵妃这蠢货被吓到了，直接把亲生骨肉扔了。苏令威，去冷宫墙根底下拔那种叶子背面发紫的野草，叫紫背天葵，捣碎了兑上井水给它擦脸，不出半月，这毒就能解。切记不能喝，只能外敷。这毒在表皮，还没入骨。我将孩子安置在床上，用破旧的棉衣围了个圈，防止他掉下来。转头在东墙根下找了一大把紫背天葵，又在石臼里捣出青紫色的汁液，再兑上刚打上来的井水。水很凉，我用布巾蘸着汁液，轻轻擦拭他右半边脸。出乎意料，他没有哭闹。你倒是命大。亲娘不要你，以后你就跟着我，在这冷宫里讨生活吧。这眼神绝了，不愧是未来的狠人。苏令威，你好好养，以后他把天下都捧到你面前。这孩子长得极好，剑眉星目，鼻梁挺直，完美继承了华贵妃和皇上的皮相优点。我看着他这张脸，心里很清楚，绝不能让人发现他的真实身份。听说了吗？华贵妃宫里那个生下来就有夭折的九皇子，皇上下令封锁消息，不许任何人再提。贵妃娘娘悲痛欲绝，皇上为了安抚她，把徐答应刚生的10皇子抱给了贵妃抚养。徐答应昨晚失足落水，没救回来。这宫里的事真是瞬息万变。苏主子是个明白人，冷宫死气沉沉的，您自己保重。华贵妃真是狠，为了个别人生的10皇子，直接把亲生儿子扔了，还弄死了徐答应。他以后会后悔的肠子都青了。那个10皇子是个天生的蠢货，连3字经都背不全。咱们9皇子可是智商180的天才。从此以后，宫里再没有9皇子，你就叫谢景恒，景行天下，恒古如钢。这冷宫倒成了我们母子最好的避风港。时间在冷宫里过得飞快，转眼间谢景恒3岁了。这3年里，我靠着弹幕的指点，把冷宫翻了个底朝天。废后埋的金叶子，前朝宠妃藏在横梁里的东珠，甚至还有一口枯井底部亟待冷宫妃妃攒下的碎银和首饰。我用这些财富彻底买通了曹公公和几个冷宫外围的侍卫。现在的冷宫外面看着依旧破败不堪，里面却大有乾坤。屋子被修补得滴水不漏，冬天有上好的银丝炭，夏天有地窖里存着的冰块。每日的吃食不再是馊馊的残羹淡饭，
而是通过曹公公从御膳房小厨房偷偷买来的新鲜饭菜。谢景恒长得比同龄的孩子高出一截，他极度聪明，1岁能言，2岁识字。我托曹公公弄来4书5经和兵法谋略，他看过2遍就能倒背如流。更让我心惊的是他的性格，他话很少，除了面对我时会有几分孩童的柔软，对着冷宫里的猫狗甚至老鼠，眼神都透着一股冷冽的漠然。他知道自己不是我亲生的，弹幕早早告诉过我，对待这种智商极高的反社会人格苗子，欺骗是最愚蠢的手法，坦诚才能换取绝对的信任。2岁那年，我把真相告诉了他，他听完后没有哭也没有闹，只是拿着我给他削的木剑，在院子里将一个稻草人砍得稀巴烂。然后他走到我面前，仰着头，语气平静而笃定：母亲，我的命是你给的，我只要你是我母亲，其他的我都不在乎。我没有阻拦他的仇恨，未经他人苦，莫劝他人善。他的亲生父母要杀他，他记仇是理所当然的，我只需要保证他别长歪成一个六亲不认的疯子就行。咱们恒恒太争气了，这腹黑小暴君的养成感谁懂啊？对比隔壁花贵妃养的那个石皇子，简直是降维打击。听说石皇子昨天连3字经都背不出来，被皇上罚跪了。华贵妃气得把宫里的花瓶都砸了，笑死我了。冷宫的日子惬意又安稳，我甚至希望这辈子就这么过下去。外面的那些宫斗争宠，对我来说不如手里的一把瓜子来的实在。可惜天不遂人愿，平静的日子在谢景恒3岁零6个月的这天被彻底打破了。慢点儿，石皇子，慢点跑！雪球，雪球哪儿去了？景恒，怎么样？没事吧？我的雪球！石皇子，华贵妃养的那个废物。你这个哪里来的小孩，居然敢打晕我的雪球！来人！我看谁敢动他。冷宫虽然破败，但我这3年吃得好睡得好，力气大得很。连本皇子也敢来！我要告诉我母妃！石殿下，冷宫是禁地，您的猫突然发狂攻击人，被自卫打死，这是规矩。您若不讲理，大可以去皇上面前分说。分说什么？麻烦大了！天哪！皇上和华贵妃怎么来了？今天是皇上带着石皇子在御花园玩，波斯猫跑丢了，他们是一路找过来的。完了！原著里这个时候他们根本没见过面啊，剧情提前了。本宫当是谁这么嚣张？原来是当年被废的苏轼。怎么，在冷宫待了3年，规矩都忘光了？见了皇上还不跪下？既然是个疯妇，又打死了石皇子的爱宠，拖出去乱棍打死吧。那个小孩一起处理了，免得留着惹事。不能慌，还没到绝境。皇上明鉴，这孩子不是冷宫的野种，他是皇家的血脉。一派胡言！冷宫哪来的皇家血脉？还不快动手！慢着！你是苏轼？你说他是皇家的血脉，有何凭证？皇上可还记得3年前华贵妃所出的九皇子？放肆！九皇子夭折，这是宫里人尽皆知的事。是吗？那贵妃娘娘可否告诉皇上，九皇子的尸骨葬在何处？可有坟茔？可有碑文？够了，孩子，你过来。
去吧，别怕。儿臣参见父皇。你算什么东西，也配叫父皇？儿臣的生母是华贵妃，生父是当今皇上。若娘娘觉得儿臣不配，那当初为何要生下儿臣？自古皇家血脉右肩位置都有一处标识。还有，你真是……华氏，这就是你说的夭折？皇上饶命！臣妾当时被那孩子脸上的红斑吓到了，接生婆说是不祥之兆，臣妾一时糊涂。糊涂到把亲生儿子扔到乱葬岗！皇上，就算这孩子是臣妾所出，可他脸上的红斑，那不是寻常之物啊！接生婆说了，那是鬼胎的印记，是不祥之兆。您看他现在脸上没了红斑，谁知道是不是妖孽作祟？贵妃娘娘，那红斑是您孕期服用驻颜丹过多，毒素排到胎儿脸上所致。臣妾用紫贝天葵给他擦了半个月，毒解了，红斑自然就消了。你胡说！臣妾有没有胡说？皇上大可找太医验证。驻颜丹中含有朱砂、铅粉，孕妇服用毒素会通过胎血传给胎儿。若皇上不信，可以查查贵妃娘娘当年的用药记录。来人，传太医。启禀皇上，苏主子所言不虚，九皇子脸上的红斑确实是胎毒所致，用紫贝天翠外敷确实可以解毒。那接生婆所说的鬼胎，回皇上，民间有这种说法，但医书上并无记载。依臣之见，那不过是毒素淤积所致，并非什么不祥之兆。华氏，你可知罪？臣妾知罪，求皇上开恩。你残害皇嗣，欺君罔上，按律当斩。但念在你服侍朕多年，又养育了十皇子，朕饶你一死。即日起降为嫔，提出凤仪宫，十皇子交由淑妃抚养。皇上饶命啊！臣妾知错了，饶了臣妾吧，皇上。你叫何名？儿臣谢景恒。谁起的？是母亲起的。母亲？她是你母亲？她是她把儿臣从乱葬岗捡回来，是她用油奶喂活臣，是她给儿臣解毒，是她教儿臣读书识字，她才是儿臣的母亲。苏氏，你救驾有功，抚养皇嗣有功，应予以重赏。你想要什么？要皇后，要皇后，要皇后！别听他们的，皇上这个人多疑，要皇后会死得很惨。要钱要地要封号，实在不行要个免死金牌。臣妾别无他求，只求皇上准许臣妾继续抚养九皇子。就这个？就这个。谢景恒是我的孩子，从我把他抱回来那一刻起，他就是我的孩子。不管他是皇子还是乞丐，这个都不会变。准了，另封苏氏为淑人，赐居长乐宫，享嫔位俸禄。谢皇上隆恩。从冷宫到长乐宫，我用了3年；从弃妃到嫔位淑人，我也用了3年。但我不在乎这些，我在乎的只有身边这个孩子。搬到长乐宫之后，日子并没有变得轻松。华嫔虽然被降了位分，但她在宫里经营多年，势力盘根错节。更何况她的儿子十皇子被送给了淑妃抚养，而她本人被迁到了偏远的青丘阁，离皇上的眼线远得很。这样的处境只会让他更加疯狂。谢景恒5岁那年的冬天，出了一件大事。那天晚上，谢景恒突然发起了高烧，整个人烧得人事不省。九皇子这是中毒了。中的什么毒？中的什么毒？像是砒霜，又像是别的什么，老臣一时也分辨不出来。不过万幸的是，九皇子吃的不多，还有救。老臣这就开方子，但要解毒，需要一味药引千年雪参。千年雪参。哎，不用跟来。淑人请回，皇上已经歇下了。烦请通报一声，九皇子中毒，急需千年雪参救命。是。淑人，皇上的旨意是，千年雪参已经赏给十皇子了。十皇子前几日也病了，说是需要雪参温养。十皇子病了，他什么时候病的？病得有多重？需要用到千年雪参这种救命的东西？这是巧合吗？不，
不是，这是华嫔的局，她让自己儿子病了，抢走雪参，让我儿子无药可救。好一个一石二鸟！书人，你去哪儿？找解药。别慌，别慌，原著里有这一段，雪参不是唯一的解药。对，我记得太医院有个姓周的老太医，他老家有个偏方，用灵芝和鹿血也能解毒，但是灵芝好找，周太医难弄啊。鹿血，宫里哪有鹿？鹿血。母亲别去，危险。恒儿乖，母亲很快就回来，你等着母亲。你错我不能对，你懵懂我都没，心我怎甘心仰躺之辈？母亲，没事了，母亲在。华嫔的这次算计没有成功，但我知道她不会善罢甘休。果然，谢景恒7岁那年，更大的风波来了。那年春天，皇上去围场狩猎，带着几个成年的皇子，也带着谢景恒和10皇子。谢景恒虽然只有7岁，但骑射功夫已经相当了得，这都是他在冷宫那几年，我用弹幕教的方法一点一点练起来的。围场上，他骑射表现优异，连皇上都点头称赞。好，不愧是朕的儿子，来人赏！儿臣谢父皇隆恩。皇上龙颜大悦，当场赏了他1匹御马。那天晚上，营地里出了事，皇上遇刺了，刺客被当场击毙，但皇上受了轻伤。更糟糕的是，在刺客的身上搜出了一块玉佩，那块玉佩是谢景恒的，是皇上赏给他的那匹御马的配饰上的玉珏，不知道怎么落到了刺客手里。一时间，所有的矛头都指向谢景恒。9皇子年方7岁就能有这般心机，本宫不信，这分明是有人栽赃陷害。淑妃娘娘这话说的，谁不知道那匹玉马是皇上刚赏的？配饰上的玉珏一般人拿不到，除了9皇子自己，谁能拿到？够了，恒儿，你可有话说？儿臣有话说。讲。刺客身上搜出的玉佩确实是儿臣的，但儿臣的玉佩3天前就丢了。丢了？丢哪儿了？儿臣不知道，但儿臣记得3天前在御花园里，儿臣遇到过石帝和他的随从，玉座可能就是在那个时候掉的。你胡说什么？我没见过你的玉珏。师弟别急，儿臣还有第2点要说。刺客被当场击毙，死无对证，这是其一。刺客身上只有儿臣的玉佩，没有别的线索，这是其2。这一切看起来像是有人精心设计，要把罪名扣在儿臣头上，但设计的人忘了一件事。什么事？儿臣的玉佩是御赐之物，玉料和工艺都不同寻常。若刺客真的是儿臣派去的，儿臣会蠢到让他带着这样显眼的东西去行刺吗？你说的有理，但证据确凿，如何解释？父皇若不信，可以查查石帝的随从。3天前，有一个叫刘全的人曾在御花园出现过，此人原是华嫔娘娘宫里的，后来跟着石帝去了淑妃娘娘那里。儿臣的玉佩丢的那天，他就在附近。传刘全。不是我，是华嫔娘娘指使我偷的玉佩，她让交给刺客，再当给9皇子。华氏，朕给过你机会。皇上饶命！皇上饶命！臣妾只是一时糊涂。一时糊涂？从你抛弃9皇子的那一刻起，你就没有一刻不糊涂。华氏谋害皇嗣，罪无可赦。即日起废为庶人，打入冷宫。你这个野种，你早该没在乱葬岗。母妃，保重。怎么了？母亲，她真的会死吗？会，但那是她自己的选择。每个人都要为自己的选择付出代价。华嫔被打入冷宫后，谢景恒成了宫里最受宠的皇子。他聪明勤奋，对皇上恭敬，对兄弟友善，对下人和蔼，完美的不像一个8岁的孩子。但我知道他的心里藏着一团火。他从来没有忘记自己是被亲生母亲抛弃的孩子，也从来没有忘记是谁在乱葬捡回了他，是谁在冷宫里把他养大。对他好的人他记在心里，对他坏的人他也记在心里。
母亲，父皇今日赏了御膳房的桂花酥，我特意留了一份给您。难为你事事记挂着我，如今你身份不同，行走宫中务必谨言慎行，切莫太过张扬，免得招来旁人猜忌。孩儿明白，定不负母亲叮嘱。华嫔倒台之后，他此前抚养的十皇子境遇一落万丈，往日众星捧月的风光不复存在，身边宫人态度日渐怠慢，宗宿子弟也纷纷刻意悠远。巨大的落差让十皇子心生怨怼，他将所有不满都归咎在谢景恒身上，认定是恨儿夺走了本该属于他的一切。往后一段时日，十皇子频频寻衅滋事，当众言语刁难，暗中故意使绊子的事情时有发生。面对一次次无端挑衅，谢景恒始终淡然处之，从不愿与之争执。恒儿，师弟心性狭隘，屡次对你不敬，你不必一味忍让。母亲，猛虎何须与蝼蚁相争？他这些小动作不过是跳梁小丑的闹剧，扰不到我分毫。我知道恒儿眼界高远，一心只想安稳度日，潜心修行。可十皇子积怨已久，这般无休止的挑衅，终究是隐患。那日御花园百花盛放，往来宫人络绎不绝，处处热闹非凡。我陪着汉儿在廊下读书，远远便看见十皇子独自在假山附近徘徊，脸色阴沉，一看便会心绪不佳。没过多久，一声凄厉的惨叫骤然划破庭院的宁静，我心头一紧，立刻起身循声望去。不过是一介侍女，你这般哭闹，实在失礼。这番蛮横的话语被巡逻的御前侍卫听得清清楚楚，侍卫不敢耽搁，立刻赶往大殿，将事情的来龙去脉如实禀报给皇上。荒唐！把十皇子给我带上来！圣旨下达，无人敢上前求情。经过惩戒与3日静思，往日骄纵的十皇子收敛了所有戾气。归来之后，他整日闭门不出，安分守己，不再外出惹是生非。后来我数次在宫中偶遇他，能看出他行事变得谨小慎微，再也不敢肆意招惹是非。苏林薇，你可得看好了，千万别让恒恒走上原著的老路。但现在剧情变了，不知道还会不会发生。我看向正在院子里练剑的谢景恒，他已经10岁了，身量比同龄人高出半个头，剑术更是精湛的惊人。恒儿，母亲，过来坐。母亲想说什么？你还恨他们吗？我不恨他们，我只是心疼你受了这么多年的苦。我最恨的是他们让你受苦。你本来可以过好日子的，你为了我吃了那么多苦。傻孩子，母亲不苦。真的？真的，你知道吗？从把你抱回来的那天起，母亲就没后悔过。母亲，我会让你过上好日子的，以后谁也不敢欺负你。好，母亲等着。皇太子谢景恒15岁，正式被册立为当朝太子。我也因母凭子贵被封为了贵妃。恒儿，你如今是国之储君，手中握的是半壁江山的未来，权力能护人，亦能毁人。往后行事务必守本心，明是非，切莫被名利蒙蔽双眼。孩儿谨记母亲教诲，片刻不敢忘怀。两人正说着话，外面进来一名内侍，是淑妃派人求见。母亲，我陪您一同前去。师弟心结深重，您单独前往，恐遭无端刁难。给贵妃娘娘、十皇子请安。贵妃娘娘、太子殿下，请坐。实不相瞒，犬子近来越发失常，整日闭门不出，夜里屡屡惊悸梦魇。太医院多位太医轮流诊治，皆言是郁气积胸，药石难医。我实在无计可施，才冒昧请二位前来，还望能劝他一二。你母亲犯下的桩桩过错，证据确凿，国法公规在前，无人能替他辩驳。可上一辈的恩怨，不该由你用一生来买单。你日日活在仇恨里，看似是怨恨盘人，实则是亲手困住了自己。我自始至终从未想过加害于你。你若厌烦深宫牢笼，我可以即刻上奏父皇，准你前往西南封地做一位闲散王爷。封地远离朝常纷争，衣食无忧，从此天高路远，再不必面对这些是非纠葛。远赴封地，远离皇宫。我愿意走。第2日一早，谢景恒便将此事写成奏折呈递皇上。皇上念及骨肉亲情，当即下旨，准许十皇子择日启程前往封地。数日后，十皇子收拾行装离宫。宫门前，他对着谢景恒深深躬身一拜，没有再多言语，转身登上马车。可树欲静而风不止。谢景恒身居储君之位，本就是众矢之的。朝中几位有权势的宗室藩王，联合一众守旧老臣，早已暗中结党。他们见太子权势日盛，终于决定铤而走险。危险！一众宗亲联合老臣准备发难，他们伪造太子收受贿赂，结党营私的账册，
还收买了数名小吏做伪证，明日早朝就要联名弹劾，意图逼迫皇上废除太子。我立刻起身，快步迎向刚从东宫赶来的谢景恒，将弹幕告知的所有内情全盘托出。这群老谋深算之辈，蛰伏缩年，终究还是按耐不住了。他们自以为伪造的证据天衣无缝，却忘了假的永远真不了。明日早朝，我便当众拆穿他们的阴谋。当夜，长乐宫与东宫灯火彻夜不息，谢景莹坐镇东宫调度人手。我依靠弹幕不断传递对方伪造证据的细节、人员脉络，整整一夜，查探结果接连传回。母亲安心等候，今日之事我定能圆满解决。朝堂之上，切忌沉着应对，万事以稳妥为先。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众卿平身，有事启奏，无事退朝。启禀陛下，臣等3人今日冒死进谏，有天大冤情要奏，事关国本，事关储君，臣等不敢有半分隐瞒。哦，国本大事，你且细细道来。陛下，当朝太子谢景恒身居储君之位，身负江山重任，却不思勤勉履职，反倒利欲熏心，目无国法。近半来，太子暗中收受朝官员、地方藩吏的巨额贿赂，金银珠宝奇珍古外，数不胜数。此乃臣等历时3月，走访东宫周边，往来京畿各地，搜集到的全部账册。除此之外，太子还私下拉拢文武官员，暗中结交军中偏将，结党营私，培养心腹势力。臣恳请陛下明察，严惩太子。陛下，臣可以作证，太子收受贿赂已是朝野半公开的秘密。储君德行有亏，如何能担当天下之主？恳请陛下废除太子，另择贤能。回皇上，小人可以作证。皇上，小人也能作证。太子收受贿赂，行迹可疑，若有半句虚言，小人甘愿受天打雷劈。太子谢景恒，你都听到了，人证物证摆在眼前，桩桩件件直指于你。朕问你，此事究竟是真是假？你今日还有什么话可以辩解？父皇，儿臣问心无愧，眼前所有证据皆是有心人刻意伪造，意图栽赃陷害，扰乱朝纲。王叔们口口声声说证据确凿，可在儿臣看来，这一切从头到尾都是一场精心策划的骗局。所谓人证物证，全是有心人刻意伪造，目的便是栽赃陷害于我，借机搅乱朝堂，动摇国本。启禀陛下，我家太子殿下早已察觉有人暗中作祟，昨日夜里便命我等彻查相关线索，如今已将对方伪造的账册、仿制的金银器全部查获，请陛下预览。陛下请看，这本所谓的受贿账册，所用纸张是南方专供内供的云锦供纸，此纸管控极严，每一张领用都有宫中库房记录。臣昨夜核查全年领用账整，近半年来没有任何一位宗室官员领用此纸，这本账册来源不明，乃是彻头彻尾的假货。陛下饶命！小人知错了，小人全部招供。是3位王爷私下找到我们，拿出100两白银收买，还威胁我们若是不肯出面作证，便要打断我们的双腿。小人是被逼着编造谎言，才诬陷太子殿下的。是假的，全都是假的。我们根本没有看到太子收受贿赂，出入东宫的都是正常禀报政务的官员，所有证词都是3位王爷提前教我们背下来的。求陛下开恩，饶小人一命。好得很。朕念及尔等是皇室宗亲，平日里对你们宽容优待，可朕万万没有想到，你们竟然串通外人，伪造证据，收买差役，公然在金銮殿构陷当朝储君。储君乃是国之根本，动摇储位，便是动摇大魏江山。你们所作所为，罔顾血脉亲情，无视国法朝规，罪无可赦。殿前侍卫听令，属下在。今日之事，诸位都看在眼里。朝堂之上，当以公心为本，为国尽忠，而非拉帮结派、争权夺利。往后再有敢勾结朋党、构陷重臣、扰乱朝纲者，同罪论处，严惩不贷。臣等谨记陛下教诲。太子，今日委屈你了。父皇言重了，
儿臣不过是据实自证，能化解朝堂危机，稳定大局，是儿臣分内之事。母亲，没事了，麻烦都解决了。没事就好。你能想得这么周全，我就放心了。作乱的宗亲与官员悉数被严惩，朝堂风气焕然一新。皇上十分信任谢景恒，逐渐将朝中事务交由他打理，自己退居后宫休养。谢景恒终日忙于政务，起早贪黑，日夜辛劳，却始终坚持每日前往长乐宫陪我闲谈用膳。宫里不少嫔妃、王公大臣的家眷见太子权势越来越大，都带着奇珍异宝上门拉拢关系，全都被我一一回绝了。我住在后宫，从来不想掺和朝堂的事，只求安安稳稳过日子。娘娘，贵妃庶人华氏卧病好几个月，如今已经奄奄一息，撑不了多久了。恒儿，华氏恐怕是要不行了。我去见他最后一面。我陪着他走进了荒凉阴冷的冷宫，院墙斑驳不堪。昔日风光无限的华贵妃，此刻瘦的只剩一把骨头，再也看不到半点当年美艳的样子。我的孩儿，你终于来了！我知道自己错了，当年我被旁人的鬼话骗了，又贪恋荣华富贵，狠心把你扔到乱葬岗。现在回想起来，我真是愚蠢至极。我被关在这里，天天都在后悔。看着你一步步当上太子，风光无限，我夜里根本睡不着。我本该是享受尊荣的生母，可这一切都是我自己亲手毁掉的。求求你，能不能原谅我这一次？当年你把刚出生的我丢在乱葬岗，任由我等死，后来又多次下毒害我，还借着围场刺杀的事栽赃我，这些事我一件都没忘。我今天过来不是认亲，只是看在血脉相连的份上，送你最后一程。你一辈子争权夺利，被欲望蒙蔽了心智，落得今天这个下场，都是你自己选的。所有的恩怨到此为止吧。是啊，都结束了。回宫之后，谢景恒下令按照庶人的规格，把华氏埋在了皇家外围的乱坟地。皇上也没有再多问。从这以后，宫里再也没有人提起华贵妃这个名字。皇上年纪越来越大，看着天下太平，百姓安居乐业，再加上太子能力出众，心里便有了禅位的打算，便定下1个月后举行禅位大典。母亲，父皇决定传位给我了，1个月之后我就要登基当皇帝，执掌整个天下。等我登基，马上尊您为圣母皇太后，把长乐宫按照太后的规制重新修整，让您一辈子享尽荣华，再没有烦心事。荣华富贵我并不在意，你以后是天下之主，一言一行都关系到千千万百姓的生活，一定要心里装着天下百姓，勤恳做事，善待子民，守好这片江山，就是对我最好的报答。儿子全都记在心里，我这一生定会以百姓为重，绝不辜负天下人，也绝不辜负母亲这么多年的养育之恩。朕今日将皇位正式传位于第9子谢景琰。江山社稷从今往后就交给你了，希望你守住祖宗基业，善待天下百姓。儿臣定当尽心竭力，守护山河，安抚万民。吾皇万岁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儿臣参见母后。谢景行尊我为圣母皇太后，还大赦了天下，举国上下一片欢腾。春日暖阳洒满长乐宫，庭院里百花竞相开放，姹紫嫣红格外好看。如今谢景恒已经登基为帝，我也能安享晚年了。母后，今日气色看着很不错。朝堂上事务繁多，你不必总特意过来陪我。话不能这么说，我从小在冷宫里长大，尝够了孤单的滋味。如今我坐拥万里江山，手握至高权力，可若是身边没有至亲相伴，再繁华的光景也毫无意义。你如今是体恤万民的好君主，天下百姓都因你过上了安稳日子，我心里十分宽慰。长乐宫有人悉心照料，我一切安好，你只管安心打理朝政。我定会守护好这太平盛世，也会护着您岁岁平安，福寿绵长。
禀太后陛下，西南封地送来加急书信，十皇子重病缠身，如今已经危在旦夕。情况很严重吗？病入膏肓了。不管从前有多少过节，终究是一脉血亲。我立刻下旨派遣太医院2位顶尖御医，带上名贵药材，快马赶往西南，同时再拨付一笔银两，照料他府中上下。如此处置最为妥当。尽力了，御医日夜诊治，用尽了良药，御医没能治好他，还是没能留住他的性命。今日午后，师弟已经离世。他临终前可有什么遗言？他留下了一封遗书，他坦言年少时心胸狭隘，满心嫉妒，做了不少错事，心中一直愧疚不已。他感念我当年放他远离深宫争斗的恩情，只求死后就地安葬在封地，不必迁回皇陵，也不想再卷入皇家是非。人到最后，总算是放下了所有执念，就依他所愿吧，追封爵位，后代他的家眷，让他身后也能安稳。我已经安排好了，追封他为贤王，按照藩王规格下葬，划拨田产和俸禄安顿他的家人。10几年的纠葛，到今天也算彻底画上了句号。启禀陛下，边关800里加急，当年参与构陷您，被流放的一众罪臣残余，暗中勾结边境流寇，连日劫掠边关村落，骚扰守军，边关百姓苦不堪言。这群亡命之徒，当年饶了他们性命，如今竟然还敢作乱！万万不可冲动行事，出兵剿匪劳民伤财，还要兼顾沿途百姓与边关将士的安危。朝堂之上必然会有不同声音，你一定要权衡周全。母后提醒的是，我即刻前往金陵殿，召集文武大臣共商对策。边关匪患作乱，侵扰百姓与守军，诸位爱卿不妨各抒己见。陛下，流寇与罪臣余孽沆瀣一气，屡屡犯境，实在嚣张。臣恳请陛下即刻派兵出征，一举清剿匪患，扬我大魏国威。老臣不敢苟同。如今天下初定，百姓刚刚过上安稳日子，长途出兵要耗费海量粮草与人力，一旦开战，沿途州县都会受到牵连。依臣之见，不如先派遣使者前往劝降，晓之以利害，能不战而屈人之兵才是上策。诸位爱卿所言各有道理，流寇反复无常，一味劝降只会助长他们的气性，可贸然大举出兵，也的确会劳民伤财。我们不惹事，也不是怕事的。边关将军听令。臣在。先令边关守军加固城防，严守关口，阻止匪寇继续深入劫掠。遵旨。精干使者，朕派你前去交涉，探查对方虚实，瓦解他们内部势力。若是劝降无果，立刻调集精锐部队，精准清剿，以最小的代价平定祸乱。臣遵命。回皇上，流寇首领冥顽不灵，拒绝归降，即刻调集精锐禁军，配合边关守军，兵分2路，包围匪寇据点。报！匪寇已被禁军缉拿，我军大获全胜。边关的麻烦解决了，彻底平定了。往后边境再无匪患，百姓可以安心生活了。你处事越来越成熟稳重，如今内外皆安，这江山在你手中只会越来越兴盛。这一切都离不开母后多年的教导与陪伴，从前的风雨都已远去。往后我会守好这片山河，陪您安度余生，让这盛世一直延续下去。